不是说你们气你们没学会啊，你没学会都无所谓啊，没学会像这个阿蒋这样提问没无所谓，我气就气在你们叫你们去把这个玩意儿去背熟背熟背熟，怎么都不去背呢？这就是最气人的地方啊！这个东西这么重要，你有了这个东西，你真的我可以说，你做长线、中长线真的就可以基本上，我不说多的，你80%的这个胜率就有了。你有了80%的胜率，你一个月有个5%，你一个月有个10%到5%的收益率是一个月啊。我说一个月，我说你做的就是中长线，我不需要求你能够做的有多牛逼，你就一个月5%的收益就够了嘛，比你的理财高就行了嘛，你就做中长线嘛，你稍微的把杠杆放低一些嘛。所以来说，你们都不去背，你这个东西全靠天掉下来，你这怎么搞啊？这完全就是我完全是无语了。我这，唉，就跟之前学这个 Sandy Marks 学 AE 一样的。那咱们之前学 Sandy Marks 也有很多人就是因为兴趣学，也不是说以后一定要去搞这个玩意啊，就是学了也就学了，无所谓。但是你说这个东西，其实说实话啊，其实这个东西是学了以后真的是一辈子受益的东西，这比 Sandy Marks AE 好用多了。你 Sandy Marks AE 你还要去找个公司或者找个客户来给你单子，你才能赚到钱。你这个玩意说实话，你有1000人民币你就可以开张了，你就可以开始做生意了啊！你连电脑只要有一台手机，你就可以开始做生意了，这多好的事情呢。你们怎么都是不是太懒了或者怎么回事？好，这个里面有没有什么不懂的需要我再解释一下的啊？这里面有没有什么不懂需要我解释一下的？啊，这个里面有没有什么不懂需要我解释一下的？要是如果没有的话，我们这个就全部跳过了。那后面我们就开始进入第三章节了啊，下周我们就进入第三章节了。我刚才我不知道我这个录屏录成功了没有，我待会儿看一下。录成功了啊，录成功了，行，可以，待会儿发啊，待会儿把昨天和今天都发到群里面。好，有没有什么不懂的需要问我的？有没有什么不懂需要问的？可以现在提问。然后下周大家做点长线，如果大家工作很忙，做点长线尝试一下。洗牌这个东西就不是叫洗，这个东西呢就不好说了，就是突然的大涨大跌嘛，就是说白了就是突然一个大涨一个大跌嘛。这个东西呢我跟大家说一下，就是什么呢，这个洗牌呢大部分情况下就叫什么，这个其实我之前讲过的，就叫什么阴阳怪气啊，这个我之前讲过的就叫阴阳怪气啊。我给大家看一下，就是同样出来一个大阳线一个大阴线，然后他们两个长得一样，后市就是看阴阳怪气啊，就是阴阳怪气。就比如说像这根线啊，好好的，大家可以看到突然来一个涨，然后突然来了一个大跌，然后这个时候大家就可以看到啊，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哎，这个时候是不是就应该跌了？这个时候就是一个非常完美的洗牌啊，大家可以看到它最后还是在涨，这就是洗牌啊，这就是洗牌。那你要说这个洗牌能不能避免，避免不了啊，这个东西我告诉大家避免不了。洗牌就是钱多的碾压钱少的人，那钱多的人那就是牛逼，那别人就可以用洗牌的方式可以把一堆韭菜们给碾压了，你没办法。这个洗牌呢只能通过做长线来能够避免，你只能通过做长线中长线来避免。你做短线，你比如说做5分钟1分钟级别，你很容易就被洗牌了啊，你很容易就被洗盘了，不是叫洗牌啊，应该是叫洗盘，就很容易就被洗盘了，直接就被洗掉了啊，就是突然给你来一个大涨或者来一个大跌，它不按照你这个套路来，然后你就认为啊现在应该是涨了或者跌了，谁知道它完全不是这样走，它完全就不是这样走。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在第三个阶段我会来重点讲到怎么样去避免洗牌。当然第三阶段的这个课程呢
大部分的课啊，一大部分的课都是在比较时间周期比较长的，至少是在15到30分钟的周期上面去做盘的。当然，小周期的有在5分钟上面看盘到1分钟上面去做的。这就是我们第三阶段的课里面最重要的地方，就是怎么向下去推。就比如说，我看30分钟的盘，我要推到15分钟，我再从15分钟推到5分钟，再从5分钟推到1分钟啊，就是这样推啊，这样推。这个现在我们没有学到啊，现在我们没有学到，这个是在放到我们第三周期去讲的啊。第三阶段就是我，比如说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就比如说我现在是看跌的啊，这个局面我是看跌的，我是在一个小时的局面我是看跌的，在看涨的。打个比方，我在这个地方是看涨的，那在这个1小时的这个局面上面我看涨，那我是不是就应该现在立马开单呢？不是的，不是的。那我现在应该怎么去开单呢？我先推到30分钟，在30分钟的最低点，在30分钟的最低点，我们找到30分钟的最低点，再在30分钟里面找到15分钟的最低点，再在15分钟里面找到5分钟的最低点，再在5分钟的最低点，5分钟的这个里面再找到1分钟的。那1分钟其实可以不用找了，5分钟基本上够用了啊，5分钟就够用了。当然，你要模棱两可的，就像我们之前学的二 B 理论，就是它的61.23%。到50%之间，你去做去这个地方，在这个区间去开多单也可以啊，这种方式也可以。就是说，我们后面呢是会把它精确化，就是说，我们可以在当然这个里面有一个前提，就是你一定要盯盘。你如果不盯盘，那你就只能用我们之前所学的二 B 理论，那你就是在这个地方50%到61.23%这个位置，你去开单，就是挂单去买。但是如果你要是能够盯盘的前提下，我们其实可以在1个小时里面推出里面最低的那个低点啊，最低的那个低点，哪怕这一个柱体没有走完，我们也可以把这个最低点能够找出来啊，我们也可以把这个最低点能够找出来，但是非常麻烦啊，这个推导的方式非常麻烦，我后面再教给大家吧，现在教恐怕有点过早啊，现在。但是我为什么现在不能教？就是还有一点，就是你们现在要先去做盘，有一定的盘感，才能往后继续学啊，再你才能继续往后学。好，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大家还有什么问题？没什么问题，我们今天就先到这里。然后呢，下周大家一定要开始做盘了啊！下周一定要开始做盘了，哪怕是说你做虚拟盘，你做中长线，你用挂单的方式去买盘，你看日线嘛。那你要是说你没时间去做，你比如说现在这根 K 线，那我就在它的50%到61.75%这个地方挂单啊，打比方在这个地方挂单，买它的多嘛。这个毫无疑问就是它涨嘛。这个毫无疑问就是它涨嘛，然后你把它的这个地方挂在它的这个你的止盈价格就挂在它的这个创新高稍微上去一点的位置嘛，就先用我们的二 B 理论去做嘛，就用我们的二 B 理论就是黄金，那你可以挂得更高一点嘛，黄金我们可以挂了这个更高前高点嘛，我们可以挂了这个前高点嘛，所以来说呢，大家当然50%我不知道能不能到得了啊，应该是有机会会回撤一下的啊，这个应该是能够。大家可以尝试一下啊，大家可以尝试一下。如果你实在没时间，你就用这种玩长线的方式来挂单。如果你有时间呢，你做一下15分钟级别啊，30分钟级别的这个单，你也不会浪费你太多时间。你上个厕所，在厕所蹲着的时候，你就可以看看盘啊，坐个地铁看看盘啊，就那个时候看看盘，分析一下，然后挂个单就行了，你就别管了，止盈止损带好就别管了。然后不管是赚了也是亏了，你至少心里有个数啊，就不像现在我一说什么你们都一脸懵逼啊，红三兵什么东西忘记了，然后乌云盖顶什么东西忘记了，然后什么流星线什么东西忘记了，你这叫我怎么继续往下上呢，同志们啊，你这叫我怎么继续往下上呢？我又不是说跑到这里就是骗你们的钱，把你们钱骗完了，然后啊你们上学得好不好跟我没关系啊，我是希望你们能够真正能赚到钱，大家都赚到钱，那这何乐不为呢？反正你赚的钱也不是我的钱，我赚的钱也不是你的钱，大家都能赚到钱，多好呢，是不是？
所以来说，我希望大家能够从我教给大家的技术上面都能够赚到钱，赚到钱的基础上挺好啊。哎，就怕大家懒，不想学啊。好吧，今天我们课就讲到这里吧。我今天讲的这些话呢，我希望大家一定要把它正向去听，能够把它吸收学好这个东西，背熟背熟，再次强调，放到你手机里面去背熟啊，背熟，把这里面的所有形态，这里面的所有形态都是可以分成正面和反面两种形态的。也就是说，这个里面一共有150种形态，150种形态基本上就够你80%的胜率了啊！150种形态基本上够你80%的胜率了。把这些形态全部学好、记好、背好，然后你就可以做单了啊！记住了吗？好吧，那今天就到这里。